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刘英叶牧师。11月14日，神选之王，宇宙的中心耶稣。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马太福音14章。RPG 我们要祷告的金句记载在耶稣连忙对他们说：你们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哇，可见耶稣看到他们很怕，或许没有表现出来，但是耶稣洞察人心，知道人心里的那个害怕。有一位斯特拉夫马西伊娃跟 TD 杰斯科他的对话，在领袖高峰会议的时候，他讲了这句话。他说，重点不在哪里开始，而是在哪里结束。在哪里结束，对今天的经文来讲是很重要，对你我的生命也是很重要的，或许对群体来讲也是很重要的。今天我们的经文其实一开始就要点出这位神选之王耶稣，他是世界的中心。那么怎么说呢？是个人的世界中心，还是群体那时代的，还是现在也是世界的中心？那么宇宙的中心有什么关系呢？是宇宙的中心比较重要，还是世界的中心呢？今天我们经文要看，不只是世界，更是这整个宇宙当中，也就是在这个宇宙当中呢，不是人文而已，甚至这整个大地，这你看得见看不见的世界里，还有这一些人无法感受的这个世代里面，在他世代里面，在他世里面，这一位王仍然是宇宙的中心。我们一起开始看施洗约翰，他死了，也就是他这个人的结束在哪里？他为谁而结束？表面上看起来是因为希律，他将约翰处死，当作是他给希罗亚的女儿的一个好像礼物，因为他对他说，无论你求什么，我都愿意给你他的女儿受到他母亲的指示，就说请你给我施洗约翰的头放在盘子里给我。这看起来施洗约翰的死，他的结束好像很没有价值，为了一个女儿，为了一个女人，可以说是为了两个女人，表面上看起来是这样，但实质上它的意义就不一样。我们看到施洗约翰，他知道他人生的意义已经完成了，因为他知道这宇宙的中心耶稣已经到了，他是为他铺路的。而我们看到即便像希律王，他都会怕我们看到14章的5节，希律想杀他，但怕人民，因为他们都认为约翰是先知。一个王怕人民，那么可见在他的思维里面，在他的个人的这个世界里面的中心是以被什么所影响，甚至于大到这个宇宙的中心是被什么所影响，围绕着谁，谁说了算，谁有这个权柄呢？接下来耶稣是5000人吃饱，这个耶稣他动了慈心，他治了很多人的疾病，很多人跟着他群众，而他们已经在天黑又偏僻的地方，耶稣说给他们吃。门徒说怎么可能，我们只有5个饼2条鱼，怎么可能？在耶稣就可能，因为他举目望天感谢上帝，拨开饼递给门徒，门徒又给群众，大家吃饱了，还剩12个篮子，
吃的人数除了妇女跟孩子约有5000人。哇，神迹奇事在人是不可能的，这不是宇宙的中心，那什么才叫做宇宙的中心呢？如果你觉得这个跟宇宙这个大地没有什么关系啊，当然有。接下来耶稣在水面上行走，耶稣立刻催门徒上船，先渡到对岸。等他遣散了这些群众之后，他独自去祷告到晚上，然后他的门徒们，他跟门徒说：“走吧。”这个他来到门徒的，朝着门徒走来。门徒看见他在水面上走，耶稣走在水面上啊，哇，非常惊讶，说是鬼魂，他们害怕的起来呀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希律因为人害怕，门徒因为环境逆着风，波浪很颠簸，大风来要他们的命，也怕。耶稣对他们说：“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”彼得说：“主啊，如果是你，叫我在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。”耶稣说：“来。”彼得就从船上下去，在水面朝着耶稣走过去。但他一看到风势猛烈，心里就害怕，开始往下沉，喊着：“主啊，救我！”耶稣立刻伸手说：“你的信心太小，为什么疑惑呢？”他们上了船，风就停了，船上的门徒都向他下拜说：“你真是上帝的儿子。”而上帝是创造这宇宙的万物的主宰，那么耶稣是世界的中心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位主他大能力不是我们人能想象，所以我们也是因为他的大能力，他是神，他是宇宙的中心，因为他是创造宇宙的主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了解的。你看到最后有人认出耶稣，就派人出去把附近地区的病人都带到耶稣面前，他们要求耶稣让病人只摸一摸他们外袍的衣角，所有摸的人都得医治啊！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就是世界的中心，耶稣。而这个世界的中心耶稣，他是一个让我们安心的，因为我们看到这整个人生就是不断的害怕，因为我们可知道的太少了。在人生惊吓当中，我们有主来陪伴我们走向那个惊喜，因为他有这位耶稣，宇宙的中心，这一位君王，他是可以转变我们的生命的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的人生从哪里开始真的不是重点，而我们在哪里结束。因为我们的开始或许没有经过我们的同意，但是我们要在哪里结束，结束的有意义，结束着我们是依着这个宇宙的中心耶稣围绕，我们愿意全心信靠他，愿意尊荣他，因为万物都本于他。我们的生命要欢迎这个君王降临，让他来掌管我们的生命，让他来复兴我们那圣洁的热情。我们要恳求呼喊，欢迎君王降临在我们当中。恩刚如雨，浇灌着地，眼未看见，耳未听见，但这位世界中心的主要来充满欢喜他所爱的，只要你愿意。好不好？我们来默想，耶稣对我们来说
是有权威或有权柄的君王吗？宇宙的中心耶稣，我们有在这中心有依靠着他吗？我们会害怕权威或权柄吗？怕或不怕的原因是什么呢？这位耶稣宇宙的中心要让我们靠，因为他也要对我们说，你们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透过主你的话语，我们看到先知施洗约翰，他宇宙中最后，他生命中最后结束在看似好像世人看为是没有价值，但主啊，他的离去是旧约最后的一位先知，也象征恩典时代的序幕打开，正式揭开。主，这一位你所爱的独生子耶稣，在这世上成为这宇宙的中心，赐福也使人安心不惧怕，因为这大环境或人的内心有太多不确定，让人害怕的。主，我们愿意俯伏在主你的权柄。主啊，我们愿意成为你天国的子民，顺服在主你的国度里，因为我们要在你的国度里结束。那么我们就不害怕将来会发生什么事，因为我们知道你必伸手扶持我们，直到那末了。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音乐牧师祝福我们今天活出耶稣基督给我们的那个盼望还有喜乐。我们明天见。